大家好，今天呢来推荐一首台语歌曲，由张秀清所唱的《相思爱欲》啊。那这支舞呢是由高淑凤老师所编舞。好，那在这里呢，推荐给大家。首先呢，分解动作，前奏呢先停4拍，然后接下来就是1、2、3段。 然后中间的间奏呢，就是再做一次前舞的动作，然后后面就接1、2、3、3段，结尾呢也是前舞的后半段2个8拍，结束动作。好，后面的最后4拍有稍微变动一下。好，那背面呢为大家分解。首先呢，前奏空4拍了以后，前舞4个8拍。 然后我们要右左踏并，一个右踏并1拍，左踏并1拍，好，各1拍，一个踏并1拍。两手呢，你可以拉着裙摆做右左踏并，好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出右脚菱形步，5、6，右脚7加8，好，拉裙摆左右踏并，2、2、3。 4，出左脚菱形步，5、6、7加8，好，第3个8拍往前右左恰恰，我们的手有右摆出去，左摆出去，右恰恰，左恰恰，好，两手叉腰，右脚脚尖点，5加6，左脚7加8，好，退右左恰恰的时候举右手，左手搭你的腰，退右恰恰，退右恰恰。 左恰恰，好，右脚脚尖点，5加6，左脚7加8，嘿，这是前舞的部分。接下来第1段，右脚前点后踏，左脚后点前踏，两只手前后摆动。好，我们做一次，1、2后踏，3、4，好，看右脚踏后点，5。 6，开左脚7、8，啊，右手绕一圈，好，端盘子，好，掌心朝上，2、2，来一个右踏并，从里面绕出去，3、4，好，让它掌心朝前面，好，然后我们要往右走3步，右转一圈，两手掌心朝外，在两侧，5、6，开右脚。 7，左脚后点举双手，8，对，好，那换左脚前点后踏，3、2、3、4，开左脚踏后点，5、6、7、8，绕一圈出去，好，徒步左推，4、2，左踏并从里面往外绕上来，3、4，好，左转圈走3步，5。 6、7，右脚后点，8，举双手。好，这是第1段。好，接下来第2段，量啊量，我们的掌心从左斜下往上推，从右下往左斜上推，往前右左恰恰，右恰恰，左恰恰。好，右脚右斜前，左斜后点，5、6、7、8。 好，接下来两只手，掌心朝外，在两侧，我们要右左恰恰，慢慢往右移动，转一圈到前面，右恰恰，左恰恰。好，看右脚，我们双手手掌要绕一圈到右边，5、6，左脚后点，然后左脚点2下的时候，右手在上，左手肩膀高度，手要弹2下，7、8。 好，第3个8拍，换左斜上推，右斜上推，左右恰恰，3、2、3、4，左脚左斜前，右斜后点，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左右恰恰，左转一圈到前面，左恰恰，右恰恰，好，左绕圈，开左脚，5、6，右脚点2下，7、8。好，这是。 第2段，接下来第3段，两手叉腰，我们踏右左脚，
然后踏踏踏，跑3步，好，1、2、3加4，好，双手举起来的时候，我们从左侧，我们要往右边右手摆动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两手打开看右脚，2，左手叉腰的时候。左手叉腰的时候，倒插左脚的时候，右手由下荡上来，啊，差不多是肩膀的高度，啊，再打开3、4，啊，后点，对，然后在身体转前面的时候，我们要举双手，双手上举，右脚点2下，5、6，右脚退并进的时候，双手从前面交叉下来，好，退并进，7加8。好，第3个8拍，两手叉腰，换踏左右脚，左右脚踏踏踏，3、2、3加4，好，从左右摆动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开左脚，两手打开，4、2、3、4，好，点左脚，5、6，双手从前面交叉下来，7加8，这是第3段。第3段做完以后，再从前5开始做，好，从前51、2、3段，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把第3段呢，最后一次的第2遍的第3段做完以后，接尾巴2个8拍，好，把第3段做一次了，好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看右脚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开左脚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，好，结尾做那个前5的后半段，第3个8拍，右左恰恰，右恰恰。左恰恰，5加6，7加8，2、2、3、4，好，我们先双手上举，5，从下面交叉打开，6，掌心朝前面，再踏出右脚1步，7、8，好，这是结束动作。好，那今天的分解动作，比较简单，都是数拍子给大家看。好，今天的讲解到这边，感谢大家收看，谢谢。